弄去把那块田挖出来摘菜，要不他们那几天都挖起出来了。那趁天气好，弄去挖起给它犁起，那太阳等不到几天都要摘了。 看看哇，我那腰就啷个有点痛啊！生的嘛？晓不得，你看看。哎呀，红都红哒。走，去休息。你娃儿痛，我也看不起。看不起，那你给我挖嘛。心里干得很，挖个地过来去。多难的啊！得两个，一个大的，一个小的。两个有倒点水，弄去洗一下。 那田看起来那个穿得光光圈圈的，看起来还舒服。姐姐来吃地瓜。谢谢。来嘛，打 QQ 啊。谢谢，我胃不好，不吃那个地瓜。好甜呐。老婆嘛。你去那边，我去那边边，姐。好甜哈。在老那哟。嗯。我们先下挖回去。挖那个田要打光脚板才利索。 你去那回去把那羊船捞箱给我，你勾勾。我们小贩做点活路嘛，又怕太阳，又怕雨，条条蛇儿都咬人。海哥，走开点哈，找我屁股墩儿哦。被子也拿起来了，在这儿把那地瓜挖出去。我把那些藤藤割了，到那儿弄点出来再挖，你要叶子生一些哈。晓得。你那挖起稍快嘛，一会儿都挖大半箱。 这要把那狗狗盈利都漂亮哒，那几个地瓜肯定大，你看那大小块块咯。开玩笑，你也不看是哪个种的。去，看到没？啊，是。哇，不得了！哇，搞发了。哈哈哈哈哈。那一窝啷个恁个多？对，那天嘛。哎呀，我的天嘞，那个起码是好几斤哦。见证一下老谭今天子种的地瓜牛不牛？ 看一下，那是一窝。看哈，哦，那窝要撇点的。哈哈哈哈哈！乱没得一窝撇的啊，全部能够好得了哦。小范，你看，二等车都照到那个种，看到不？哇塞！哈哈哈哈哈！现在技术越来越好了。起码6斤，哪一个？嗯，还没达到我的理想哦，我计划是8、9斤。今天真的还能干，种的地瓜全是大的。 那必须的噻，一顿炒一锅还吃不完啊！就稍微炒一大盆来吃噻。要得。给它稍微炒趴点儿。嗯。好，装不到的我这儿去。哎，你狗狗还是点儿体力活咯。 那狗狗性能够力气好安逸嘛，水它自然就出来了。靠的，农村回去炒起去，随便靠的就炒一大盘。来，放我，起码6-7十斤。10斤我还挖恁个多？哎呀，抽一下。喂，喊你让我提，你要提。没得事。他们说的滑头草，捡鸡蛋吃的好。 只炒了恁个点点儿喽，煎蛋那个要得好多嘛，我扔臭了哦。豆豆要啷个洗干净，弄起菜细点儿，好几个蛋，放点盐，姜抓起来呀，就把火烧起，冬猪又炒地瓜。 再放点盐、薄油，其他啥都没放。
开盘开盘。那个年轻啊，这个小行挺好的。没拐棍哈。挖破了喉咙不吃饱的话，他出头都捞不起来。我慢慢吃噻，小咬噻，吃了下午你给我慢慢挖完，我要把那眼睛看哈。来，看到我拿的眼药水嘛？